宫廷传，杨柳树下黄莺啼。一日，阿哥与好奇公主在杨柳树下玩着你追我跑的游戏。来抓我呀！瞧你这个折磨人的小妖精。就在阿哥快要碰到好奇公主时，好奇公主突然一个闪身。阿哥，别碰！为什么？因为美丽的玫瑰都带刺。玫瑰带刺，人心带丝，强尼带瀑，蓝带猪排。不，区区小刺儿怎下得了我？此时阿哥伸手一把将好奇公主拉入怀中。啊，这如额娘怀抱的柔软触感是什么？是好奇啊，让我用柔软舒适的裸感裤拥抱你这朵带刺的玫瑰吧。阿哥，好奇。阿哥，玉极丝柔，呵护备至，好奇裸感纸尿裤。夜游宫中庆生日。一日，阿哥与好奇公主在宫中庆祝好奇的生日，可好奇公主连日风寒，不敢将高上的蜡烛吹熄。好奇，怎不吹蜡烛？连日风寒，怕是气息负了阿哥。我有办法。此时，阿哥拿出好奇裸感纸尿裤。You try try can。好奇公主将裸感裤置于脸前，一个吹气，蜡烛瞬间熄灭。这尿布怎会如此透气？可不是吗？好奇，许了什么愿？愿与阿哥长相厮守。傻瓜，别浪费愿望在已经实现的事情上。万般透气，畅快通达，好奇裸感纸尿裤。驰骋草原骑骏马。一日，阿哥与好奇公主在广阔的草原玩着骑马的游戏。好奇，我想这样拥着你一直飞到天边去。我现在觉得又刺激又害怕又兴奋又干爽又舒适。好奇，你也穿了吗？穿了，都穿了。阿哥喜欢你太多太多。你不可能比我多，我对你的爱已经满了。你满了，我就溢出来了。不可能，好奇裸感裤12小时黄金吸收力，怎么动都溢不出来。好奇，准备起飞吧。哎，我们一起飞到天边去吧。无惧疏漏，时刻干爽，好奇裸感纸尿裤。玉极丝柔，万般透气，时刻干爽。阿哥与好奇公主的秘密，好奇裸感纸尿裤。